海浪翻腾，扬起一波又一波的惊涛骇浪。杜苏芮台风侵袭菲律宾，不只带来狂风暴雨，也引发洪水，不少低洼地区大淹水，有的甚至已经淹到腰部。加上台风带来的大雨，居民的船里也装满雨水，情况危急，民众冒险涉水离开家园。当地政府也启动救援行动，利用小船连夜载出1.2万名受灾居民，甚至撤离家畜，并清理被吹倒的大树。台风也摧毁不少民宅，原本应该给人遮风挡雨的房子已经被摧毁，民众无奈地爬上屋顶动手修补。雷声雷声，已经倾斜的山壁再度发生土崩，居民赶紧逃离。除了菲律宾，大陆相关单位认为杜苏芮台风有风浪大、降雨强度大、影响范围大等特点，预计将在28号早上从福建和广东等地登陆后，将深入内陆北上，可能影响河南、天津等地，因此沿海地区加强部署，严阵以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